那扎撞脸80年前的日本美人，昭和时代的美女原来这么多。所长今天看到一张1920年的日本老照片，照片上的人颜值很高，长相很像那扎，身材也是很好，肤白貌美，小细腿。所长的一直都知道日本昭和时期的美女很多，尤其是以45年出生的吉永小百合为首的经典美人照特别出名。但是今天才发现19世纪初期的日本美人就很多了。所长搜集了从大正时代开始的100年以来日本好看女明星照片，大家慢慢舔屏吧。1906年筑波学子，1910年田中绢代，1915年桑野通子，1916年水久保成子，1917年山田五十铃，1917年轰西起子，1918年木木石千代，1920年原接子，1920年山口淑子，李香兰，1923年南田洋子，1924年高峰秀子，1924年金丁子，1924年伊予静子，1926年金岛惠子，1929年若山接子，1930年桂木洋子。左侧是洋子，右侧是上图的接子。1930年新珠三千代，1931年八千草薰，1931年九我梅子，1931年山本富士子，1932年岸惠子，1932年有马道子，1933年若尾文子，1933年冈田茉莉子，1933年北原三枝，1934年四叶子，1935年卢川泉，1935年青山京子，1937年野田童，1940年浅丘琉璃子，1941年岩下智麻，1941年被赏千惠子，1941年若林应子，1942年江波庆子，1943年加贺真理子，1943年冰美之，1944年香山美子，1944年野川流美子，1945年富司纯子，1945年丽媛小卷。虽然吉永小百合的经典美照流传最广，但日本的美人可不只有她一个呢。日本在经济最发达的年代里，发掘了许许多多的美人出来，有的在演艺界很有名气，有的在歌唱界是神话，但都很美，不是？点赞的宝宝也能美成吉永小百合是经典美人，向在下天前变美底，快戳阅读原文。